上我，你的大起大落。你嘲笑我？怎么会？我作为你和峰峰的好朋友，只要你们幸福，我一定会祝福加助攻的。你不帮倒忙我就很感激了。你知道吗？如果男生的小指和女生的无名指是同一个 size 的话，那这两个人就是绝配。所以你的求婚戒指就按照你的小指头来买吧。那我和冯峰一定是绝配。准备好了吗？现在开始倒计时。哎，走。哎，小心！在新的一年里，亲吻身边的人，跟我一起大声喊：爱你1自己都疑惑，你怎么会爱上我？哎呦，1000万种变好漂亮啊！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。新年快乐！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哎呦，1000万种变化，我不求，有你就已足够。时间慢慢流，我们慢慢走。我不新年快乐！等你，等着你，别忘记。哎呦，1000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黄慧，只容得臭黄慧，上辈子每一次都让我背你，每一次都看我摇，每一次都没有出租车。你怎么那么重啊？春女人，新年快乐！每次蓦然回首，你都在。我的影子从你生命过几次，却从未留下名字。记忆中的那个你，为何忽远又忽近？原来已是小公狗，虽然你现在已经不是原来的你了，但是看着你快乐，我的心好像也安定下来了。新的一年里，希望我们可以继续做好朋友吧。爸爸，怎么了？忘记说新年快乐了。新年快乐，儿子！你是我今年收到的最好的新年礼物。你也是。
我收到了最好的新年礼物。好了，快睡吧。干嘛去了？哎，冉冉，冉冉不是让你去买水吗？怎么那么久啊？放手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哎，鳄鱼哥，你有事儿吗？我只是路过，看到冉冉一个人在外面，顺便跟她聊几句。啊，那个，我们渴了，让他去买水。啊，没什么事，你们早点休息吧。啊，你说，新年快乐！啊，快乐，快乐，快乐！鳄鱼哥新年快乐！鳄鱼哥回家记得发微信给我，微信啊，我等你啊！你没事吧？怎么了？麋鹿摔倒了，真是土包子！哎呀，你别告诉别人，我不想让别人笑话。好，好，好。哎呀，笨手笨脚的。我没事，没事啊。哎，你怎么这么笨呢？你一个杀手怎么能迷路呢？而且还会摔倒。我要是杀手头领，肯定开除你。不是的，是我想多了。就把静静求婚。峰峰啊，你终于来了，想死我了！我也想你，阿姨，新年快乐！我给你带了一点礼物。哎，你来就来吧，带礼物干什么呀？哎呀，真是的，这么客气。哎，阿姨，来坐。下周是我生日，我想邀请你和叔叔去参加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空啊？说什么话呀！女儿过生日，我们一定去的。其实啊，我和你叔叔早就把你当女儿了。这女儿过生日呢，哪有爸妈不去的呀？你说是吧？太好了！你来了，新年快乐！哎呀，新年快乐！这秋裤去换一下。哦。昨天，谢谢你啊，让我去。那都是去年的事了。最重要的是，你现在很开心。新的一年，新的一天，多多关照。好，多多关照。哎，嘴怎么了？是不是上火了？抱歉啊，我这段时间对你关心有点少，回头我让福生给你做点下火的。好啊。知道了，我又不是3岁小孩，就好好度你的假啊！记得给我带礼物啊！拜拜。死黄灰，害得我都破相了，这样杀人。